这台是新的 Mini， 它有贴那个防爆膜，然后车主反映你刷跳动。来，麻烦你刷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哦，再来，好，非常跳 ，OK。我们来看完这台 Mini Cooper， 放完 SM 顶级版细胶与刷胶条之后，刷式的差异。来刷一下，没关系。来，再来。你也可以自己喷水刷一下。帮我拿镜头。我要喷水。这样刷起来真的是蛮顺畅的，没有什么跳动。我们来看一下这 Mini Cooper 换完 SM 顶级版细胶刷起来的感觉，已经没有像换之前这么的跳动了。这样顺畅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 ，OK 了。